几天前，非法在仙宾礁破坏性抛锚的菲海警9701船发生异动，中方现场执法，双方船只发生擦碰。菲律宾贼喊捉贼，指责中方行径冒险。外交部发言人毛宁回应称，中方要求菲方立即撤走非法滞留的船只，立即停止侵权挑衅。那么，究竟是什么原因导致滞留仙宾礁长达几个月的菲海警9701船开始蠢蠢欲动？来看报道。 中方将继续依法采取坚决有力的措施，维护自身的领土主权和海洋权益，维护南海各方行为宣言的严肃性和有效性。同时，我们也愿意同菲方通过外交渠道保持对话沟通，妥善处理有关问题，管控好海上局势。8月31号早上8时许，菲律宾海警9701号船起锚，为仙宾礁西湖内持续机动寻衅肇事。中方海警5205舰采取喊话警告、跟监管控等措施，但在4小时后12时06分，菲9701号船以不专业、危险方式故意冲撞中方正常维权执法的5205舰，导致发生擦碰，责任完全在菲方。 视频显示，中国海警船至少有2处擦碰痕迹，而菲律宾海警船则是破了一个大洞。事发后，菲律宾方面不仅反过来指责中方，菲律宾海军发言人崔尼代2号甚至扬言，菲方在事件中与中方多艘船只对峙，但船上人员士气高昂。 菲方称，当天中方出动了3艘海警船、2艘海军军舰，以及47艘民兵船，以及医护船和研究船各1艘。 菲律宾方面拍摄到了中方的2艘拖船，分别为南拖175、南拖185，2艘船都属于南海舰队，是2艘改进型中型远洋救援拖船，功率均超过了2600马力，拖力超过20吨。此前有消息显示，南海救116拖轮也已前往仙宾礁活动，南海救116的排水量有足足5000吨，相比之下，菲9701号海警船满载排水量也不过2600吨。美国空军前军官鲍威尔称，中方 3艘大力士同时出现在仙宾礁附近是罕见的，这些拖船有能力将飞船脱离相关区域。在8月29号的国防部例行发布会上，发言人吴谦大校就曾正告菲律宾立即采取行动，从仙宾礁撤船撤人，恢复该礁无人无设施状态。 吴谦进一步指，中方将继续采取坚决有力措施，维护自身领土和海洋权益。值得一提的是，菲律宾海警9701船已经在仙宾礁非法坐滩超过100天。在7月22号，中菲就仁爱礁达成临时性安排之后，菲方明显加大了在仙宾礁的挑衅力度。 深圳卫视注意到，进入8月后，中菲船只在19号、25号、26号和31号都曾发生碰撞，直到31号，菲方出动了非法坐滩的海警9701船。 此前，菲律宾方面传出声音，非法坐滩仙宾礁的9701船内已经陷入断粮危机。这艘海警船上有67名船员，全船每天需要消耗至少270公斤的食物与淡水。由于海上运补通道已经被中方切断，28号菲律宾升级挑衅，派出直升机空投物资，但由于直升机运输能力有限，投送的物资也不过杯水车薪，最多只能支持船员们1周的生活。 外界认为，正因如此，菲律宾才会不顾船员安危，出动9701船冲撞中方舰艇。菲方肇事举措频繁升级，离不开美国在背后的拱火。公众号“玉渊谈天”发布的现场视频显示，31号美军派遣 P8A 反潜巡逻机为菲律宾提供空中支援。美国公然给菲律宾撑腰的举动，不仅粗暴干涉中国维护南海和平稳定的正当行动，更是对中国国家安全的严重挑衅和军事威胁。此外，美军印太司令部司令帕帕罗近日也多次就南海问题大放厥词。先是在27号声称，美国军舰在南海护送菲律宾船只执行补给任务是一个完全合理的选项，只不过这需要美国和菲律宾之间基于美菲共同防御条约进行磋商。29号，帕帕罗言论升级，叫嚣美军已做好准备，并透露已经有一系列选择。菲律宾方面的回应则颇为微妙。菲总参谋长罗密欧·布劳纳上将虽然承认美方提出了护航建议，但菲方会先尽量靠自己。但他又补充说，菲方不仅要和美方合作，还要和志同道合的国家合作。事实上，无论美方派出何种舰艇展开所谓护航行动，都可能导致美方直接在海上与中国海军和海警力量发生对抗。而一旦发生冲突，事件的后果将难以估量。美国在这方面的表态呢，也确确实实是一种军事上的冒险啊，可以说对当地的局势升级如果一旦出现的话，是影响巨大的。从实操层面上来讲，帕帕罗的提议也很难实现。
一方面，目前美国太平洋舰队普遍面临舰体老化、维修不利的困境，严重影响了他们的日常出行率。如果真要护航，当前在南海最活跃的美军舰艇来自驻日本的第15驱逐舰中队以及驻新加坡的滨海战斗舰，但第15驱逐舰中队下辖的9艘阿利伯克级驱逐舰中有6艘都建造于1996年之前，滨海战斗舰更是以动力系统故障不断而著称。环球时报2号发表题为"撤船撤人是菲律宾在宪兵礁的唯一选择"的社评指，对美国来说，不管话说得多么漂亮，对菲律宾棋子的定位从未改变。马尼拉也十分清楚，自己能拿得出手跟美国讨价还价的东西十分有限，而且越是在南海问题上走向极端，他在美国那里的空间就越小。社评认为，马尼拉不应低估挑战中国需要付出的代价，更不应想当然地认为一切都会由美国兜底。在刚刚过去的中美最新一轮战略磋商中，针对南海议题，中共中央政治局委员、中央外办主任王毅向美国总统国家安全事务助理沙利文表示，中国坚定维护对南海诸岛的领土主权和海洋权益，维护南海各方行为宣言的严肃性和有效性。美国不得以双边条约为借口损害中国的主权和领土完整，不得支持纵容菲律宾采取侵权行为。沙利文则是在离开中国前的记者会上表示，缓和当前南海局势是当务之急。不过，他仍拿出所谓美菲共同防御条约，重申了所谓对菲律宾的支持。不过，外界注意到美方狠话虽然放得多，但可能心有余而力不足。目前在亚太地区，美军陷入了航母真空期，空窗状态需要一段时间才能得到解决。作为世界头号海军强国，美国海军拥有11艘核动力航空母舰的庞大舰队，其中包括10艘尼米兹级和1艘福特级。这些海上巨无霸每艘排水量都在10万吨左右，可以搭载70多架各类飞机，堪称移动的海上机场。但考虑到全球部署需求和定期维护，实际可用的数量其实很有限。艾森豪威尔号、杜鲁门号和福特号在大西洋，罗斯福号和林肯号在中东阿曼湾附近巡弋。乔治华盛顿号虽然在太平洋，但是在东边，需要约3周的时间才会抵达日本横须贺基地。其余的航母也处于维修和维护之中，重新出山更要等上一段时间。这个比较老的舰，它该退役了。但是呢，这个新的航母呢，它又做不出来，所以只能维持这种老旧的这个航母继续在这个一线维护啊、保养啊，它要频繁一些，就打乱了它原有的这种维护保养的节奏。根据它原来的这个重返亚太的这个计划呢，至少应该是有4艘航母是长期驻防在亚太的。但是，一旦出现空窗期，对它的这个重返亚太来讲，影响还是比较大的。美军印太司令帕帕罗上周在菲多次宣称，美国海军舰艇可在南海为菲舰搞所谓运补护航。那帕帕罗为什么要打着嘴炮呢？美军舰艇是否为菲律宾运补船进行护航，不是帕帕罗这样战区级别的高级军官能够拍板决定的，必须是美国总统在得到美国国会授权之后才能拍板决定啊。帕帕罗自然是知道自己的权限在什么范围啊，所以呢，他说的是美国海军舰艇在南海为菲律宾运补船护航，是一个完全合理的选项，但是需要美菲两国进行磋商。也就是说呢，帕布罗清楚自己没有决定权，说狠话呢不用自己负责，所以就张大嘴，各种狠话往外冒啊，以此对外表现呢自己是一名对华鹰派将领。而美国从白宫到国务院、五角大楼，从未对帕布罗的狠话有任何的评论，一直保持沉默啊。但我们更要看到，美国政府任命帕布罗这样的对华鹰派将领担任印太司令部司令，摆明了就是美国政府让他在整个印太地区以军事手段继续遏制中国吧。美国政府对帕布罗的狠话始终保持沉默，既不支持也不否认，实际上呢就是默许帕布罗充当嘴炮王，对华进行讹诈，对菲律宾撑腰打气嘛。不过帕布罗放了一堆狠话，美国政府不出面表态，也让帕布罗的狠话呢成了虚张声势。菲律宾在帕布罗说了美国海军舰艇在南海为菲律宾运补船护航是一个完全合理的选项之后，不仅没有欣喜若狂，反而婉拒帕布罗提出的美舰护航。菲律宾武装部队总参谋长博劳纳公开称啊，美国的确向菲方提出在南海为菲方船只护航的提议，但菲方只有在万不得已的情况下才会使用这一手段。这是为什么呢？就是菲律宾政府没有看到美国政府公开支持帕布罗的说法。
那菲律宾马克思政府呢，虽然坏，但不蠢，知道帕布罗的话呢，没有美国政府背书，根本靠不住啊。如果信了帕布罗的话，将自己在南海对中国的挑衅升级为对中国的挑战，中国呢必然会以雷霆之威回击挑战啊，那菲律宾到时候可就成了妥妥的炮灰了。所以呢，美菲根本不是什么老铁，在南海方向是各怀心腹式的互相利用，都想让对方冲在前面去对抗中国，自己坐收渔利，色厉内荏，是美菲现在的共同写照。非法滞留仙宾礁海域4个多月的非海警船9701号，上周末又动起来了，还故意冲撞中方正常执法的海警5205舰。菲舰到底想干什么？还要在仙宾礁赖多久呢？因为中国海警执法力度越来越强，菲律宾海警9701船要断队了。我们可以看一个细节，就是8月28日，菲律宾海警的一架 H145直升机向非法滞留在仙宾礁的菲律宾海警9701船进行空投补给。由此分析很有可能是菲方运补船进不了仙宾礁，使得菲律宾海警9701船继续赖在仙宾礁所需要的食品、淡水、物资、燃油等消耗的差不多了。焦急的菲律宾只好派出 H145直升机为其海警9701船提供空投补给。但是H145直升机的运载能力很小，一次运量不足1吨，很难补充菲律宾海警9701船的消耗。于是呢，菲律宾海警9701船可能想着先离开仙宾礁西湖，到西湖外面去接受补给，然后再伺机窜回仙宾礁的西湖继续抛锚停泊。所以呢，就有了菲律宾海警9701船在仙宾礁内西湖起锚进行持续机动、寻衅滋事的举动吧。但是菲律宾海警9701船此次在仙宾礁内西湖乱窜没有达成目的。考虑到菲律宾想通过复刻仁爱礁的做法来长期霸占我仙宾礁，不排除菲律宾方面呢会继续想招为其海警9701船提供补给。因此，中国海警在仙宾礁的执法力度不会降低，只会进一步增强。美国海军航母被接在亚太出现了空窗期，这又意味着什么？要说根本原因，就是美国现在的实力越来越难以支撑其实施全球战略的野心。说直白点就是心有余而力不足。美国虽然仍然是世界上唯一的超级大国，但其相对实力是在不断下降的。而航母不足，其实就是美国制造业依然很拉胯的具体表现之一。航母与制造业中的造船工业密不可分，造船工业实力强大，那么造航母、维修航母的周期呢就短。而美国造船业现在占世界造船业的比重仅1%直接影响呢就是美国的造船业留不住人才，造船设施和设备老化，船坞数量不足尽管军用造船业和民用造船业有较大区别，但是没有民用造船业的繁荣，就无法维持军用造船业所需的人才和基础设施美国海军近年来为什么所有类型的舰船建造脱期、维修脱期呢？甚至出现了各类舰船排队等着维修，想插队都插不上的尴尬局面，就是美国造船业持续萎缩导致的。美国的现役航母虽然有11艘，但是除了尼米兹级的最后3艘和福特号还比较新之外其他7艘尼米兹级呢都已经很老旧了，尤其是最早的3艘尼米兹级，服役时间都超过50年或接近50年了。由于航母老旧，需要的维修次数和维修时间明显增加，但是美国至今能造航母并对航母进行大修的船厂仍只有纽波特纽斯一家，根本忙不过来，所以导致美国可用的航母就不多了。美国海军为了维持航母载航率，不得不采取延长海上部署时间的做法，将航母的海上部署从之前的6个月延长到现在的9个月，但这呢又进一步加剧了航母和舰员的疲惫状态导致美国海军越来越难以招到合格的人员，甚至导致美国海军的离婚率增加，严重影响到美国海军航母的实际作战能力在未来相当长时间内，美国很难扭转航母以及其他舰艇更新和维修问题。由此也能得出结论，疲态尽显的美国是不可能左右南海局势的。如果美国不改变自己的冷战思维，
那么它的全球战略将越来越玩不转。